我必须说，我当然现在已经到了最后关头，实际上只剩3天，因为礼拜6就投票了嘛，所以3、4、5，那今天已经没剩多少时间了，只剩2天多。那这2天多，当然大家都要各出奇招。那现在看起来，绿营是全面，不只是陆海空全部出击，连临界都出击，真的，真的，对，临界的朋友，这个4军一体全部出击，这个真的非常厉害。你看嘛，路上他用苦行，所谓的苦行，虽然走的哩哩啦啦、碰碰撞撞，全身包的像木乃伊一样，但是人家还是在继续走。人家看到那个脚包像以后在打泰拳呢。是啊，我以前有打过泰拳，真的要穿这样，穿那个护膝跟那个护踝，那个都要保护的绷带，对啊。然后空军，你看这几天在网络上各种奇奇怪怪的传言都出来，有的看起来像反串，有的看起来像反串，一大堆，你已经搞不清楚到底谁发的，各种流言蜚语全部都出来，一大堆，每天都有。然后海军是什么？现在民进党人海战术啊，一大堆人都去了，越来越多。那当然更神奇的就是台湾国搞的这个临界事件，临界的朋友直接去问大甲嘛。但是我必须讲啊，大家看那个影片哦，都会觉得很怪。像刚亮哥一看，马上就讲，他说：“哎，你那个布条怎么先准备好？那万一妈祖婆是说 no 呢？你怎么办？”不是当然共估。我就跟你说，他准备了2个布条嘛。哎妈，如果是醒杯就划过来，妈祖挺3Q；如果不是醒杯，多指几次还是没有转过来，妈祖不挺3Q。2个布条准备好。不可能啊！他觉得我们以前在拜醒杯都要3次。是，对呀，至少要3次的啦，盲球戏。我跟你讲，他连这都不懂，为什么要3次？你知道？因为常常你一次问题问很多啊。他这样一丢。你醒杯，可是他答应的可能是你其中哪几句哦？对，你看那个陈俊涵在问肉疼，我个人感觉啦，假设他真的是应该是啦，就是在那个妈祖庙里头的话，那应该就是妈祖说大家都要去投票，就是这样。可能他们的解读是妈祖失眠，嘿。但是呢，我觉得这是一个信仰的东西，千万不要随便乱开玩笑。真的，因为呢。你说你把不会好，虽然我不知道他是真的一次就中醒杯，还是丢了好几次之后捡到会中的那一段哪一波，我不晓得。可是有一个你很不应该做的事情，就是你自己加的那句话，说妈祖我气到睡不着觉。气到死病，请问你怎么知道？我请问你怎么知道？宝贝要怎么看得出来？这个问题不好回答。对啊，怎么会知道妈祖失眠？对啊，我就觉得很奇怪。你自己的影片上面也没有问妈祖你是不是失眠，你没有问啊？那奇怪，你到底怎么知道？我就觉得非常奇怪。你自己信口开河，你以为你苏贞昌啊？随便讲都可以啊。那我必须说，虽然他们今天连临界都动用出来了，可是这一招是失败中的失败。怎么说？理由非常简单，对你们认为你们自己亲门踏户，你们直捣黄龙，直接跑到严宽恒的本镇，因为那是他们家长期就驻守在这里。没错，对啊，你认为说我就是在你面前给你洗脸，你看这样厉害了吧？所以很多支持他们的人觉得很高兴。可是我告诉你，这一招大错特错。哦，为什么？哎，直捣黄龙这是很厉害的一招哎。哎，你以为大甲镇澜宫只是严家啦？大甲镇澜宫为什么能够兴盛，跟严家一点关系都没有？那是当地的信仰啊。那是附近一大堆的人全部都信仰这个东西啊。人家只是管理吧，哈。对，他只是管理者而已啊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别的都不讲，光是那附近那几个庄头，有多少人是靠大甲镇澜宫为生啊？然后你去人家太岁头上动土，而且你还假传圣旨帮妈祖讲话。你是怎样？你是在侮辱他们的信仰吗？哎，对哦，你拿我们的神明来开玩笑吗？哎，你要知道，对中二选区来讲，这是他们多重要的一个信仰基础。结果你直接跑到人家那边亲门踏户，然后给人家乱讲一通，你是侮辱他们吗？侮辱中二选区的选民吗？你这么不尊重人家在地的信仰文化吗？给人家随便乱搞吗？所以我觉得，对中二选区人来讲，
这些人根本就是来乱的。你如果真正尊重我们的信仰的话，你就不会讲这些543的东西，你保不会就保不会嘛。其实根本就不应该去问神明这种事情，其实本来就不应该问，对不对？对。而且我再提醒大家，我们都看过过去选举的时候，很多人都去保过不会，不要忘记郭董还是人家托梦叫他选的，哎，也是妈祖，对啊。妈祖很忙，然后也有很多人说某某怎么样，一定某某怎样。我直接告诉大家好不好？我认为啊，当然这是我个人观点，我认为神明会这么喜欢管凡人间这种无聊的事情吗？所以不要什么事情都去牵涉到神明，这是人家的信仰，你要去尊重他。你信不信那是你个人选择的自由，但是你把神明拿来做政治操弄的工具，我觉得你是得罪所有中二选区的人，你是得罪所有的在地人。那刚好对比，其实我必须说，我最近为3Q 总部这边我有点着急。为什么着急？我觉得他们的动作相对于绿军来讲，动作太小。然后很多东西没有打到真正的点。比如说，他们今天又举出一个说陈柏惟啊，这600天来上节目什么87点多个小时，26万，26万，然后到底是用什么名义申报的，要去追。老实讲，我觉得打这个东西太小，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。不是说这个东西不要追，而是这个东西应该是在一开头的时候你就该讲，又不痛啊。对，因为老实讲，肇事逃逸跟这个东西比，真的叉比鸡腿。你在最后阶段提出一个芝麻绿豆大的事情，其实已经无关紧要。而且我必须讲啊，你打这个东西出来啊，人家马上就可以反驳，是不是？你知道，因为你每天在电视上都看到一大堆政治人物都在上节目，对啊，所以这个又怎样？你看那个国民党那个谁，对啊议员那个立委，他马上可以举出来一堆。侯汉廷不是也常上节目？他已经算少的。我很认真问政跟地方服务是啊要强调，所以本来认证认不认真，问政认不认真，跟你是不是常上节目没有必然的直接关系。我跟你讲啊，侯汉廷的选区在台北市。是啊，我跟你讲，他比较近啊。中南部的区域立委啊，我没有看过这么常上电视。有王定宇，你看我们讲同一个人。我跟你讲，王定宇是住在台北市对，他住在那个王定宇，坦白讲，快住台北了。王定宇也是以那个某节目为主了，是啊，所以他是固定的。然后他上完节目，他就回去台南。有吗？不，你这有点诧异了吧？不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他就固定上那个节目。OK， 陈柏惟是连益智节目都上来，而且他，我跟你讲，各位，你看到电视而已，他上片很多网络节目，只是你没看到。他什么奇奇怪怪节目都上。对，我跟你讲，那个台中，我们就讲其他立委了，每天来回的啦，是哪有时间上节目？对啊，你有看到张廖万坚、黄国书、何欣纯在上节目吗？人家都急着回去顾选区啊！你看我们现在，你看我们谢龙介现在连台北都不上来了。第一个嘛是给他戏啊，不是，他是怕疫情啊。然后第二个也是他觉得地方服务很重要，是对不对？选举民进又到了啊。党高雄8个立委每天都是来回的，哦，对啊。是啊高雄哎，对啊，其实现在快，因为现在2个小时嘛，对啊，以前就不太可能。以前都不太可能，以前都要住在会馆里面了。对啊，那我是觉得啦，就是他们有一些东西真的该加强强调的，并没有强调。但是昨天严宽仁发了一篇，很多人认为他是错的，因为他强调的是不要让外地人来这些东西。你知道在网络上激起正反两面很大的讨论哦。对，很大的讨论。这个报道的声量非常高。是因为有一派就说。是怎样，那是你们严家的，怎样，就是只有你们才能多少土地、多少房子，对，台中是你严家的。然后另外一派就是说，对啊，这陈柏惟你外地来也就算，外地来的人又不好好经营，在那边乱搞，那现在刚刚好，那本地人拿回来刚刚好，要一个真正关心我们的人回来。我觉得严宽仁显然是经过深思熟虑之后，才在最后阶段打这个东西。那我本来有点担心这个招数会不会成功。但台湾国助他一臂之力，去弄妈祖，你真正是，因为台湾国刚好这样弄出来之后，提醒了在地人，现在真的有很多外人来亲门踏户，来这边恶搞，来这边弄一招就跑，来这边侮辱你的神明，来这边侮辱你的选民，然后弄完就走。他们也不在乎，因为他们要的只是他们的政治利益。所以当然双方最后的战略
到底谁赢谁输，礼拜六一翻两瞪眼，大家就知道。可是我说真的，在选举的最后阶段，我真的觉得其实没有招就不要出招也没关系，就是老老实实的打，因为真正能够投票就是中央选区这些人嘛。对，那你说外地有多少人能够回来？我觉得非常有限。这个高铁票、台铁票很少啊。是啊，会回来的人不会太多了。我说真的，因为不要说疫情这些东西，毕竟这只是一个立委的罢免。你看过去就是他们罢免韩国瑜之后所示，我们已经经历过好几次罢免。即使是韩国瑜那一次，他们请全力动员回来，投票率也投票率没高哪去了。也还好而已。 77哦对啊， ，77%很高哦，了。没有你说高雄哦，那个中二是正式选举的时候啊，对正式选举对那一次77%非常四十几高啊。趴，但是以罢免来讲，最高的也是韩国瑜那一次啊。但是韩国瑜那一次，因为韩国瑜选择就是冷处理，所以支持韩的这一方没有去投。对所以整体的投票率还是不高，因为只有要罢免他的人才去投票。对，所以整体投票率不高。那如果我们以黄捷、以王浩宇来讲的话，投票率其实都不高，都非常低啊，都非常非常低。尤其是黄捷，对，黄捷是民进党动员全党之力耶，蔡英文亲自讲话，而且是直接面对讲话，不像这次就是用转传的，连25%都没过嘛，对不对？ 25%都不到，才6万多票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对罢免的这一方来讲，你根本不要去管对方动员了多少人，对方动员怎么样，你就假设他可以动员到跟黄捷一样就好。大家请注意哦，凤山黄捷那个是绿大于蓝的区哦，而且是民进党真的请全力将领，是在投票前2-3个礼拜就开始请全力将领了。那这一次陈柏惟的他发动比较慢，而且蔡英文没有正式出面直接对着镜头还讲说全党支持陈柏惟，没有这样讲哦，他都是透过传话，就是有没有注意到？柏惟长得很爱国，大家支持他。然后他们讲来讲去，刚刚佑正讲到一个重点，只能讲说他很认真。蔡英文今天特别来讲说，不要让一个认真的年轻人怎么样。那我就觉得很奇怪，那个蔡英文总统已经在鼓励罢免陈柏惟，是不是？你知不知道3Q 总部都是年轻人，他们也都很认真的。那我们要让这些认真的年轻人失望吗？3Q 总部的那些人，我觉得比陈柏惟认真多了，对不对？那你蔡英文是在支持要罢免陈柏惟吗？所以我觉得大家根本不用去在乎民党到底能够动员多少人来。其实罢免这一方只有一个目标，自己要单独过25%就对了，对，就这么简单。只要你过了25%，基本上罢免就成功了。在我看来是这样，除非民进党有办法集结到让反对罢免的通过25%，我觉得几率非常非常低啊，应该很难。所以就是定下这个目标，就往这边冲，然后努力的去说服中二选区的朋友们，请他们出来投票就对了，投票率越高越好。我觉得就是这样。